选战倒数三个多月，四年来主要负责执行总统马英九原住民族政见的行政院原民会也不甘示弱，陆续对外公布总统马英九政见落实的进度。除了示范原住民族自治的竞选承诺之外，广为原住民族所熟知的政见，就是总统马英九选前承诺要在四年之内编列500亿改善原住民族地区的边坡、桥梁、护岸等基础建设。将近四年来，到底做了多少？行政院原民会发出新闻稿表示，这个整合行的计划必须由内政部、经济部、交通部、教育部、卫生署、农委会等本会各部会分工并且执行。四年度已经编列了504亿元经费，符合总统政见四年编列500亿元原住民族基础建设经费目标。斗志高昂的民进党总统暨立法委员选举全国原住民族后援会火力不减，从来没有改变的立场，就是认为这个数字根本就是灌水的数字。过去对原住民说，我如果当选总统的时候，四年几百亿，四年500亿，我那样算起来啊，原住民大概50几万的人口呢，一个人平均可以分到1000万。如果都把这个钱分给大家的话，大家都不必工作了，有吗？没有，完全的太这个跳票，是完全的欺骗。行政院原民会也不厌其烦在公布，总统提出的政见要将现有原住民综合发展基金扩大规模，逐年增至100亿元，届时也就是预计明年2021年12月31日基金规模可以达到90余亿元，也是可以落实总统政见的最佳证明。届时会达到怎么着？所以它这个是目前来讲是还没有达成的一个政策，所以并不能算是马英九的这个成绩啊。这个基金是累积下来的，它是逐年累积下来的，它不是一触可及的。那我们马东龙的证券里面很明确的提示到说，我们是逐年要增到100亿元。为了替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辅选，竞选团队互相较劲，比政见不够，还要比政见落实多少。民进党炮火猛烈，行政院原民会派出科长说明马英九竞选政见中的扩大原住民族综合发展基金的规模，预计在总统大选过后的明年底才能落实。记者阿丽娜·格苏兰·阿利夫台北市采访报道。